现在是下午快6点钟了，你知道我在干什么吗？我现在是在我们员工的停车场，打算来上班。因为我休息了2天，发现我自己的咳嗽呢并没有好转，所以我昨天就跟我们经理说，我可不可以晚上班，这样呢就不用担心我在办公室里咳嗽会吓到其他人哈。因为这个干咳有的时候简直感觉像背过气去似的，所以我今天就晚上班会到凌晨吧，但是我也说，如果我提前做完了我那部分工作，我就会提前下班。怎么样？赌场的工作还算是灵活一些吧？因为我们做审计呢，就是核对数字哈，就是今天核对昨天的。那我如果完不成我这块呢，就由我们同事来完成。但是呢，这个工作时间表都已经提前安排好了，所以我也不想麻烦别人。